一个人处于什么位置，就能有什么样的魄力。比如他们，送出几十万金币的东西，他们也不会觉得心疼。但是几百万金币的东西，那可就不行了。而秦逸晨既然能将几百万的东西送出去，这也说明他压根就不在乎这个。而在这皇城之内，能将中品灵种随手送人的人那可不多呀。而眼前又多了一个。看来啊，这欧阳昊天是遇到棘手的对手了。他们对视一眼，都是看到了对方眼眸内的笑意。就天赋来说，欧阳昊天比他们好，而且欧阳昊天享受到欧阳世家的所有资源，而他们却不行。他们家族内其实分支的很严重，资源根本无法集中起来，各大分支都是在培养自己的人，好去争夺掌权人之位。但是欧阳世家的情况却不一样，欧阳昊天可是欧阳世家再次崛起的希望啊，所以他们其实心底下还是有些嫉妒欧阳昊天的。现在欧阳昊天遭遇到了对手，他们当然也是喜闻乐见的。再开，继续开。那边秦逸晨将那枚中品灵种丢给公叔芷一以后，指着剩下的那块飞行灵晶叫道：好好。解石师反应了过来，很快石屑飞洒，飞行灵晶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在他手中缩小。哈哈，又出货了。不一会儿，水月经房的二楼响彻起一个夸张的笑声。看着手中捧着灵种的秦逸晨，周围的人完全说不出话来了。这是又开出了一枚灵种，这已经是第四块了。四块灵种，而且其中还有一枚中品灵种，竟然在同一天同一个人的手中开了出来。这是皇城都没有过的事情啊，哪怕是皇城一些神剑师也不可能做到选十来块飞行灵晶就开出四块灵种。因为剑石也是一件非常有风险的事情，几率其实也并不高，只不过比纯粹的赌徒是强太多了。这真的是运气吗？这若是运气的话，一个人要走运到什么程度才能在同一天开出四块灵种来啊？这申灵看着秦逸晨的背影，瞳孔深处也透露出一抹骇然，竟然开出了四块灵种，而且还有一块是中品灵种，这是一件多么不可思议的事情啊！回想整个过程，申灵发现自己一直错怪了秦逸晨，他不是赌徒，一个赌徒是不可能开出这么多灵种的。不过究竟秦逸晨是怎么做到的，申灵也想不通，他现在很想问，但是这里明显就不适合。而截止到现在，秦逸晨开出的灵种总共价值已经高达700多万金币了，这是何等惊人的一个数字啊！哪怕皇城中很多二流家族倾整个家族之力，也不可能聚集到这么多的财富，所以才会有人开出一枚上品灵种就发家的例子。上品灵种就算是皇城各大经房加起来，每年也开不出几块来，所以价格是高的离谱，至少也能卖到1000万金币，这足以让一个普通家族飞升到二流家族。当然一流家族的话，光靠财富是不行的，如申家一直不能晋升一流家族，就是因为申家之内没有人能够成为地级丹师，所以在皇城中一流家族要么是拥有地级丹师，要么就是拥有超越武王的强者存在。大师真是好运气啊。那解石师感慨道，看向秦逸晨的目光中有些疑惑，也有些不解，最后只是摇了摇头。秦逸晨给他的印象就是一个无所事事的花花大少，而且他是一直都跟在秦逸晨的身边，秦逸晨的一举一动他都看得清清楚楚，和一般的赌徒并没有什么区别。因为秦逸晨根本就没有仔细观察过那些飞行灵晶，当然也就不存在会是神剑师的可能。而且就算是神剑师也不可能成功率这么高啊，不然经房里面的飞行灵晶还不都被神剑师给开了呀。赌石是很有风险的事情，即便是神剑师也可能会因为一次赌石而一贫如洗，所以这位解石师也只能感叹秦逸晨的运气太好了。赌石嘛，本来就是一件靠运气的事情。大师，这个还要继续开吗？解石师指了指最后那块还没有开出来的飞行灵晶，对秦逸晨问道：这几个就算了，
留作纪念。秦逸晨想了想，摇了摇头，并没有让他继续开。他很清楚，那块飞行灵晶里面有灵种，若是开出来的话，那未免有些不妥。毕竟他一共才选了十几块飞行灵晶，就开出五块灵种的话，那就太过引人注意了。可惜啊，就没开出上品灵种。秦逸晨吧嗒了一下嘴巴，满脸的不满意。听到他这句话，原本都处于震惊中的众人嘴角不由狠狠的一抽。如果有可能，他们真想上去狠狠地揍这家伙一顿呢。什么叫做没开出上品灵种？这难道上品灵种是路边的白菜吗？这都开出四块了，这还不满意？这也是没谁了呀。周围围观众人的神态，秦逸晨看在眼里，嘴角微微地勾起一抹弧度。可惜呀，并不是他不想继续，而是没有资金呢。中品灵种给了公叔指一，而他现在手中仅仅就这一块普通灵种而已，而剩下的那几块他并不想在这里开出来。若是把灵种全部开出来，那局面估计他也控制不住，而且肯定会引起水月经房高层的注意。现在这个度刚刚好。他从解石师眼中看得出，解石师也有些疑惑了，但是无法证实秦逸晨使用了其他手段。而秦逸晨刚才将中品灵种抛给公叔指一的举动，也打消了他很多的顾虑，让他潜意识地认为秦逸晨只是个花花大少。过几天再来试试手气。秦逸晨手里把玩的那块普通灵种意犹未尽地说道。众人也看得出他没有金币了，而且还欠下了几十万金币。带着几块没有开过的飞行灵晶，揽着两位国色天香的美女，秦逸晨大笑着离开了水月经房。没到一天，水月经房内发生的事情就在皇城传开了。同一个人在水月经房内购买十几块飞行灵晶，竟然开出了四块灵种，其中还有一块中品灵种，这顿时引起了不小的轰动。当然，这消息传播的这么快速的原因，肯定少不了有水月经房的推波助澜。换来的结果就是水月经房爆满，短短几个时辰内，水月经房就卖出去了几十块飞行灵晶啊。要知道，这若放在平时，只怕是几个月甚至一年也未必能卖出去这么多。这就造成了一种效应，因为每个人都有一种侥幸的心理，潜意识里面认为自己会成为那个幸运儿。其实人们却不知道，幸运儿是不存在的。不过这种赌石的热潮却没有一下子就退却下去，而这一切秦逸晨并没有去关心。拿去。回到身府，秦逸晨手掌一翻，拿出最后开出的那块普通灵种递给申灵。啊？申灵似乎在想什么事情，看到他递过来的灵种明显一愣。这块灵种本来就是用你的金币买的呀，给你了。秦逸晨带着笑意说道。可是申灵还是有些犹豫，毕竟灵种对于他来说实在是太过贵重了。申灵姐姐，你那个还没我这好看呢。一旁公叔指一把玩的那块中品灵种笑嘻嘻地说道。申灵顿时就不知道说什么好了。眼前这两个家伙都不像是正常人啊，正常人谁会把灵种拿出来送人啊？正常人谁会把灵种当作是玩具啊？顿时他觉得就算自己收一块普通灵种也没什么，当即就接了过来。那你不是什么都没有？